大家好，我是本书本签名，有几天没见了。今天给各位小伙伴们带来的是第357期摄影后期教程大师必修课三板斧闯天下，玩转画面精准影调把控，层级划分。首先三板斧是哪些呢？就是先细节，再区域，后反差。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如何操作，小伙伴们也可以把报道两个字打弹幕中，证明你有来学习打卡过哦。第一步，先 Ctrl+J 先复制一个图层，养成一个良好的习惯，然后就可以点击上方滤镜，打开 Camera 滤镜。首先，先细节指的是把整个作品的细节全部都给展示出来，等我更加方便于我们对它进行一个层级的划分。可以先把右边的高光往左边进行削弱，然后阴影的话呢，可以适当的提一点点起来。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其实整张作品它是有点色偏的，它是有点偏冷的。其实要校正回来也很简单，我们可以以画面当中这种偏白颜色的区域为准，展开颜色分组，把第一行的色温可以往右边去拉。当你觉得这个白颜色的毛慢慢的真的从蓝色转成一个偏白，那说明整个色偏的问题也就解决了。我感觉这样还 OK。当然这只狗狗呢，它是带有这种毛发和细节的，我让它的细节变得更加的突出，可以把效果的分组展开。里面有一个纹理可以往右边进行开高，我们会发现这个区别还是非常大的。然后整个画作的一个色彩的饱和度有点失真哦，可以在颜色分组里面把自然饱和度往右边适当加一点。这个时候我们暂时来看前后对比，这样一个先细节的效果已经展示出来。那刚刚谈到过的在区域指的是什么呢？也就是一张摄影作品在处理之前，你已经可以提前为它进行一个区域的划分。那这张摄影作品作为一个大面的分区的话，可以分成主体和环境。那么环境这个大面呢，又可以细分成它的下半部分地面为偏暗的区域，那上半部分呢，因为靠近光源，所以说肯定会比地面要亮。然后上半部分呢，又可以进行一个细分，最往上的可能是最亮的，然后偏下一点可能会比偏上要暗几度。那这样子的话，原本一个层面也就会变成两个层面咯。然后作为主体这个单一的层面，也可以为它进行一个细分。也就是靠地面的可能会稍微暗一点，然后达到了中间，达到了上方肯定会稍微亮一点。那这样子一个层级的反差的划分也就呈现。当你能够去掌握这种层级的递进，那你整个作品的层次面也会变得非常的丰富。那在 Camera 当中，这种区域的制作是非常简单的，可以右键右边的蒙版，选择其中的线性渐变。我们可以先把它的地面的区域进行一点压暗，避免头重脚轻的感觉，可以从下往上去拉一个渐变范围。但在拉的过程当中，难免你的范围呢会影响到这个狗狗啊它本身的本体。那怎么办呢？其实很简单，可以点击右边的减去，因为狗狗它是作为整个画面的一个主体，所以说呢减去里面选择这个选择主体，这样子它就会把刚刚所覆盖到的区域面积进行一个减少，然后再通过右边的曝光压暗。当然压暗的过程当中，可以把右边的白色适当的往右边进行提亮，这样子的话它又有质感又是一个暗的。接下来就可以去做上半部分的环境层了，我可以保持它的中段原本的曝光保持不变，去单独提亮它上半部分靠近主光源的这一个层面。那这样子原本一个面它就会变成亮与暗两个面的反差。可以继续的右键蒙版，选择线性渐变，跟刚刚一样可以从上往下去拉一个范围。但是同样的原因啊，它把这个狗狗的一个狗头啊上半身也被选中了，没关系，点击右边的减去，选择其中的选择主体，然后继续的可以把曝光往右边提亮一点点。当然了，提亮的过程当中也可以把它下方的白色也往右边进行强化，这样它会变得更加通透。顺便的，你觉得它这个暖色的色系有点不太纯正也没有关系，可以通过右下方的一个色温往右边进行调整。这样子的话呢，亮与暗两个层面已经成立，但是我觉得还是太单调，我还想从无到有的再给它绘制出一个面出来，那就是它的主光源。那看着这只狗狗它的一个轮廓光，可以发现它的光源呢可能来自它的后侧方，所以我打算在这个位置给它去做一个光源的强化。可以右键右边的蒙版，选择其中的镜像渐变，直接在它的右上角区域可以绘制一个范围出来哦。但是跟刚刚的情况是一样的，它一样是把这个狗狗的这个身体的部分被盖进去了一点。继续的点击右边的减去，选择其中的选择主体，又可以去绕过这个狗狗的本体，然后在右边曝光进行提亮，白色进行强化。当然了，这个颜色呢也可以强化一点哦。那这样子一个非常独立的层面也绘制好了，然后就可以去制作狗狗这个主体它的一个整的层次面的递进了。可以右键蒙版，再选择其中的选择主体。那等会呢，我想去做它3个层次面，从暗到中到亮。那在2个层次面的过程当中，你可以用到减去，
但在3个层次面过程当中，我个人推荐使用我们等会会使用到的蒙版交叉对象。蒙版交叉对象就是在你已选的大范围当中，再让你去精准的去选取自己想要的精准区域。当你选择好了主体之后呢，在右边会有一个蒙版，它右边有一个3个点的图标，你可以点一下，然后里面就有一个叫做蒙版交叉对象，在里面我选择线性渐变，因为我现在要是狗狗的下半部分，所以说我直接从下往上去拉出我想要的小范围就可以了。我感觉这个范围面积还不错，跟刚刚一样，把右边的曝光往左边进行压暗，瞬间的这个狗狗的它的腿啊，跟我们的草地的一个明度得到一个相对应的统一，更加柔和了。然后就是做这个狗狗它的中段的区域，我们需要一层一层一层递进上去。继续的右键蒙版，选择其中的选择主体，然后可以在蒙版后面3个点点一下，继续的蒙版交叉对象，选择线性渐变，可以从上往下去拉出我们要的范围。但现在呢，它不只是中段啊，它把这个狗狗的头也给选到了。那这个时候，你再搭配我们刚刚所学习到的减去的功能，可以点击右边的减去，然后在这边选择线性渐变，直接从上往下把这个狗头的范围给去掉就好了。那这样子一个处于中段的渐变区域也就被我们给完成了。所以说，不要只学会从上往下拉渐变，或者是从下往上拉渐变，这种中段的渐变的方式也要学会哦。可以把右边的曝光继续的往右边提亮，白色往右边强化，这个还是非常非常自由的，就是当你确认好参数之后，你的范围还是可以随心所欲的进行拖拽，直到你满意为止。做完这一步，那接下来剩下来就是它最上方的这个狗头的区域咯。其实是一样的，右键蒙版，点击选择主体。那这个蒙版交叉对象里面的工具只能用到线性吗？别的工具可以吗？当然可以。我们继续的蒙版后面3个点的图标，点一下蒙版交叉对象，这边我选择一个镜像渐变，你看是不是在已有的大范围当中，然后去圈出自己想要的真正的小范围面积，就算你超出这个狗头了之外，它也不会受到任何的区域的影响。圈好了之后，把右边的曝光提亮，白色强化。这时候我们要知道一点，眼睛是心灵的窗户，所以说对于眼睛的美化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可以右键蒙版，选择其中的画笔，直接对眼睛的区域进行涂抹。涂好了之后呢，很多小伙伴们会通过曝光的提亮去增加它的一个亮眼的一个功效，但是其实它会发灰是吗？所以说我们要做的不是这个，我们要去把它往下拉，在这边有一个效果的分组，里面有一个纹理，你可以把这个纹理先往右边进行开高。这个时候我们会发现这个眼睛它会从一个灰的，然后变成一个比较实的一个状态，清晰度相对应的加一点点，然后再通过明暗调整里面的白色往右边进行强化，高光往右边进行强化。这样子我们所能看到的一双眼睛，它是非常非常明亮且具有细节的。这个时候我们来看一下整张摄影作品的一个前后对比，有没有发现已经发生了一个很大的改观？整个作品的每一个元素的层次面它都是一个递进的，瞬间从一个扁平灰变成一个层次感立体感十足的画面。我们可以点击确定。对于一张摄影作品的处理呢，其实就跟造房子一样，当你把一个房子的地基给打好了，那后续的操作都会变得非常非常轻松。那比如说后续我还想对它进行一些风格调色，那我们可以做一个简单的测试，我点滤镜，打开 Camera Raw， 因为是测试，我套用一个自己的原创调色预设吧，你会发现每一个色调都会变得非常非常和谐。我这边又随便选择一个吧，然后点击确定，这个时候已经发生了一个很大的改观。那我们再来模拟一下平时小伙伴们普通的做法是如何制作的。拿张作品肯定会点击上方滤镜，然后 Camera Raw， 然后不够亮的话呢，会把曝光给提亮，是不是很真实？把高光削弱，防止高光溢出，阴影稍微提一点，然后就在这个混色器里面把画面当中现有的元素的色系进行一定的偏移，然后再点颜色分级，在自己想要的暗部的区域去加一点自己所喜欢的颜色啊，包括亮部的区域加点自己所喜欢的色系，然后点击确定。这个时候我们两者之间来做一下前后对比，这是普通的做法，这是我们刚刚的做法，我们会发现层级的递进是完全不同，整个摄影作品的扁平灰全部都被我们给一一解决。当然一张作品在强势的对它提亮或压暗之后，它难免会在画面当中存在于这些密密麻麻的噪点和颗粒。那这边我给各位小伙伴们推荐一个非常厉害的高画质产套组 Tibet Photo AI，我们会很惊喜的发现，它的环境中原本密密麻麻的噪点全部消失不见，而且在不破坏它原本的质感纹理情况下，包括这个狗狗它原本皮毛，包括眼睛，包括它周边的噪点全部消失不见。
那么这个插件套组我也会随着本期教程赠送给各位小伙伴们。本书最新摄影课堂8月暑期班开班啦，小伙伴们可以查看主页置顶了解课程详细信息哦。炎炎夏日，让我们清凉一下。我已经把我的超轻原图练习素材、本书原创年度风格调色预设包、本书御用高画质无损降噪插件套组、本书御用全套笔刷库以及2025最新修软件等等，都放在了本书安装包中。有需要的小伙伴们可以点赞、收藏、关注之后，可以在下方的评论区留下你的脚印，我将一条不漏的私信给你哦。小伙伴们的点赞、收藏、评论是我更新的最大动力。那么好的，第357期摄影后期教程就到这边，我是本书本签名，我们下次再见，拜拜。好看人已经关注了呀。